哎呀，你们可回来了，担心死我了。二哥，这事儿都怪你。怎么能怪我呢？我一直在找老魏呀，怎么找也找不到。这好不容易找到了，他还死活不愿意去看戏呀。再说，我怎么知道渡边也去看戏了？马堂主，你什么时候找过我？我下午一直在找啊。你不知道渡边也会去看戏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渡边的事儿我怎么能知道呢？好了，今天的事儿总算有惊无险。洛心啊，你以后出门要小心点，我再给你派2个保镖，千万不要落单儿。老魏，你没事也陪陪洛心，你们俩好不容易才见一面。罗大哥，我知道，当时形势所迫，你是为了敷衍渡边才这么说的，我不会当真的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告诉你，我可是当真的啊！罗大哥，此事万万不可。你们俩彼此都有好感，我们又都是江湖儿女，就不要讲究什么繁文缛节了。我对洛心呢，只有兄妹之情，绝对没有别的意思。老魏，你过来，我有几句话单独想跟你说。罗小姐，有什么话请说吧。老魏，你刚才说的只是托词吧？不，我说的是真的。你骗我！我正式告诉你，我这辈子认准你了。罗小姐，你这么优秀，为什么会喜欢我这样的粗人呢？我打小跟我哥相依为命，我希望我的男人像我哥一样是个英雄好汉。上次你送我回新安城，我就已经喜欢上你了，因为你敢做敢当，对日本人不卑不亢，对我哥宠辱不惊。你内心强大，是个可以托付终生的人。可我干的是掉脑袋的事儿，随时都有可能送命。我不管你干的是什么，我既然选择了你，那些出身、家境、文化，一切的一切都不是问题。我喜欢的是你这个人，所以请你不要再逃避了，好吗？罗小姐，我真的不能接受你。为什么？你讨厌我吗？不是，那还有什么问题？是因为我已经有喜欢的人了。老魏，你说谎，你一说谎啊就结巴。我没撒谎，我发誓，我说的是真的。那你告诉我，那女人是谁？你何必要知道这些？那你就是骗我。好，我告诉你，是华小诺。你们什么时候在一起的？我们还没有在一起，我只是一厢情愿，我还没有告诉他我喜欢他。原来是这样，他不适合你，没有我好。洛小姐，这不是谁好谁坏的问题。老魏，我相信总有一天你会爱上我的。哎呀，这次任务啊，出的实在是太憋屈了。队长，这陆明义跟马虎德是盟兄弟，人家俩比你亲。哎，可这话说回来了，你要是跟那个骆小姐好上了，那你就是陆明义的妹夫了，那你就比马虎德亲了。去你的！起哄是不是？我哪敢起哄啊？
我是真觉得那个陆小姐挺不错的。你想想啊，指导员那边还不一定怎么回事呢。这俗话说得好啊，你哪那么多废话呀？说他好的是你，说他不好的也是你。我一开始都觉得呀，这个大小姐都一个德行，娇生惯养的。可我今天教她打枪的时候才发现，原来她跟其他大小姐还真的不太一样。得了，你能不能说点正经事儿？正经事儿啊，我看那个骆明义一直偏袒那个马有德，咱俩在这待着也是瞎耽误功夫，不如明天回去算了。不行，不能就这么回去了。今天晚上的事儿，肯定是马有德故意设的局，让咱们直接跟渡边产生冲突。这样一来，渡边就绝不会轻易放过我。走了，那渡边会不会找日本人来杀你啊？他们应该不会在信义堂下手，但是要出了这个门儿，那可就说不准了。那可怎么办啊？又不是第一次有人想杀我，咱们该吃吃，该喝喝，养精蓄锐，跟小鬼子他们好好玩玩。小妹，哥，跟老魏谈的怎么样了？这个老魏油盐不进的，找了好多理由来搪塞我。他真是不识抬举啊！论身价，论人才，论脾气秉性，哪点配不上的？哥，不是他配不上，是他怕耽误我。可是他越是这样，我越觉得他是个好男人。要说起来，差距也确实挺大的，难怪他自惭形秽。他居然找理由说，他有喜欢的人了。哦，谁呀？华小诺，华小诺，就是我那个同学。他家不是败落了吗？是呀，老魏怎么喜欢他不喜欢我呢？不对，我觉得老魏真正喜欢的人还是你。你是没看见啊？当他知道你被渡边扣下之后，疯了一样的跑到戏院门口，还差点和小鬼子打起来的。是吗？反正啊，大哥是当着众人的面把你许配给他了，他也默认了。哎，大哥好歹也是个有头有脸的人物吧？一个唾沫一个坑，由不得他反悔。哥，你不要弄得强买强卖似的。哦，对，大哥失言了啊。其实，表哥对小诺挺有意思的。下次见着表哥，我一定要跟他说道，让老魏断了这个念想。这倒是个办法。从明天起，我要改变自己，我要帮哥做生意，独当一面，然后还要苦练枪法，像他一样当个神枪手。好，那大哥就好好配合你。春梅，霞姐，你叫我啊？从明天起6点叫我起床，我要闻鸡起舞，奋发图强。天哪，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！小丫头片子。小团长，咱们出战告捷，一定要再接再厉啊！哎呀，你放心吧，这以后的事儿啊，我们就不用管了。日本人的作风你不知道吗？要不就不动手，一动手就是狠招。老魏这回是引火烧身呐，我不希望他活着走出西安城。你好像对老魏恨之入骨吧？我跟他算不上，只要他不坏我的事儿，我才懒得搭理他。老魏好办，关键是骆明义，你准备怎么办？骆明义的脾气我早就摸透了，他这个人呐，太好强了，刚则一折呀。哟，二位也好。好，好。小杜鹃啊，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啊，这位就是咱们新安城鼎鼎大名的保安团贾团长。贾团长早闻大名，没想到今天见着真人了。小杜鹃，
这名儿好啊，这声音听着也和杜鹃一样好听啊。贾团长，您又笑话人家了。贾团长明明是夸你嘛，揣着明白装糊涂呢。那我献丑了，我给二位爷唱一段《贵妃醉酒》吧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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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老魏，早啊！早。罗小姐，你穿成这样，我差点没认出来。怎么了？不好看吗？挺好看的。罗小姐，昨天晚上的事儿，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这辈子我认准你了。罗欣，你能不能再好好想想？不用想，我会让你爱上我的。为了你，我可以改变，只要是你让我做的事儿，我都可以做。从今天起，我就不再是以前的大小姐洛心了。对了，你不是让我帮我哥做生意吗？我决定出山帮我哥做生意去。你？再说了，我哥昨天当着这么多人的面，把我许配给了你，我不管你心里怎么想的，在别人面前，你就是我未婚夫。哎，洛心，这也太儿戏了吧！别扭扭捏捏的了，走，练枪去。哎，左手一定要托稳了，瞄靶心的时候，枪口要偏低，因为它会有一定的后坐力。嚯，这一大早就起来练枪啊！罗大哥，早。哥，刚刚我跟老魏说了，从今天起啊，我要有所改变，决定出山帮你打理生意。我看这太阳是从西边出来了。罗大哥，难得令妹这么有上进心，你一定得支持她。好啊，那你说说，准备帮大哥打理哪一片的生意啊？哪块比较好玩啊？我觉得还是先从账房做起，先了解一下信义堂的业务，慢慢的再做别的。行，你怎么说就怎么是吧。对了，老魏，一会儿啊，我带你出去买几件衣裳，别说咱们信义堂的人亏待了你。不用了。你答应我什么了？什么？啊，那好吧。我看见你们俩这么好，我就放心了。老魏，我父母走得早啊，小妹是我一手拉扯大的，有些娇宠过度啊。以后我可就交给你管教了。罗大哥，千万别这么说。哥，你怎么胳膊肘向外拐呀？什么内呀外的，不都是一家人吗？哎，一会儿出去别忘了到柜上支点钱啊。我知道了。过2天我就要回去了，你自己多保重。这么快就走啊？出来已经好几天了，还有很多事情要做。在离开之前，我带你去见一个人。谁啊？去了就知道了。二位客官，点什么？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信义堂的大小姐洛心，这是李木三，我的好兄弟。罗小姐，幸会幸会。别那么客气，叫我洛心就行。我叫你三哥。以后有什么事情需要联络我，就直接来找他，他会在第一时间找到我。好。哎，随便给我们安排几个菜，我跟洛小姐交代几件事儿。好嘞，那你们先坐着啊。什么事儿啊？这么神神秘秘的？你还记不记得我跟你说过，马有德这个人不可信。我记得。我怀疑他背着你哥帮助日本人偷运军需。我现在没有确凿的证据，你哥根本不相信我。你是说，我二哥和日本人勾结？对。
满洲交通公司就是日本人和马有德的中间人，他们给信义堂发假货单，伪装成正常商品，以此来欺骗你哥。那我哥知道吗？我跟他说过，可他不相信我，毕竟我是个外人。我想昨天晚上的事儿也是马有德一手策划的，他怕我揭穿他，所以故意挑起我和渡边之间的矛盾，想借日本人的手来除掉我。这个人太可恶了，那你要我怎么做？最好的办法就是当做什么都没发生过，暗中调查，直到抓住他的把柄，这件事就好办了。好，为了你，我什么都可以做。哎，别，这不光是为了我，这也是为了你哥。你哥的处境现在很危险，日本人在逼他，马有德在背叛他，用不了多久，你哥就会被他们踩在脚底下。那些事情我不管，反正我是为了你做的。哎，骆小姐，这几件衣服都是刚刚从上海运过来的最新款式，哎，很时髦的。只有像您这种有身份、有品位的人才能够配得上这些料子。这可不是我乱说，前些日子好几个阔太太要买，我都没卖给他们。是吗？老魏，你看这件好看吗？啊，挺好看的。哎，这位先生，您真是8辈子修来的福分，有骆小姐这么好的女朋友。要是我的话，就把这些衣服全都买下来了。都买下来再开个店啊？嘿，您可真会开玩笑啊！骆小姐，你先看着，我在门口等你。行。哎，那件呢？哎，先生，接火！老魏，坐下！老魏，陆杰，你怎么出来了？我杀人了！我杀人了！别怕，走。死な豚どもが私が自ら始末する。行くぞ。我开枪了，我杀人了。骆小姐，你别怕，你是为了救我才开的枪。为了你，我还会再开枪的。老魏，我小妹可是对你够意思，我希望你不要辜负了她。看来小鬼子是动真格的了，你要不要出去躲一躲？留在这里肯定会连累你们。明天一早我就离开新安城。那好，我派人送你出城。不用了，小鬼子现在肯定会派人盯着我，想置我于死地。那怎么办？不是很危险吗？骆大哥，明天你们来帮我演一出戏。太可惜了，居然让老魏跑了。左总部不想把事情闹大，所以雇佣了铁砂帮的杀手。要是直接出动皇军，围住了乱枪齐发，不就省事儿了吗？渡边太君还是有点肉，又想当婊子，又要立牌坊，还死抱着什么亲善的政策不撒手。老魏明天就要离开新安城了，这可是最后一次机会了。出了城，咱们可以放开手脚干了，直接用小炮轰死他都行。好，明天陆文义会和我一起去送老魏出城，你们跟着我就行了。就这么办。二位爷，我叫人给你们泡了山茶，趁热喝吧。哎呀，小杜鹃真的是很会疼人啊！我的优点还多着呢，贾团长以后就知道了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哎，小杜鹃啊，等忙完了这阵子，
我就赎你出去，正儿八经的娶你进门啊！真的呀，太好了，马爷你真好。哎呀，马兄情深意重，小杜鹃喜鹊登枝，真乃一时佳话呀！兄弟，我羡慕的眼睛都红。我看出来了啊，我还以为你是喝酒喝的。马兄见笑。贾团长，您要真有心，我就介绍一位我的姐妹给您认识呗。行啊，但是一定要和你一样好哦。比我好。好，哎呀，难得今天高兴啊，小杜鹃，来一出做工吧，我给你帮着。哎呦，那我的荣幸真是太大了。来。听他言，吓得我浑身是汗。15载到今日才出真言，原来是杨家将把民情改换他四家乡，相不如不能团圆，我这里走些。你明天一定要走吗？对，我明天必须走。要不你带我一起走吧？你都不知道我是干什么的，你跟我走，只怕比在西安城更危险。虽然你没说你是干什么的，但是我能猜到。那你说说，我是干什么的？打鬼子的，可能是八路，或者土匪，要不然就是行侠仗义的大侠。那你既然知道，你还要跟我走？小诺可以，我也可以。你跟他不一样。有什么不一样的？几年前小诺跟我一样，也是千金小姐。虽然我们的队伍啊需要爱国志士，但是你最好跟你哥商量一下，而且你还要做好吃苦的准备。我们可能10天半个月都要住在野外，缺衣少食的，个把个月不换衣服是常有的事儿。逮着什么吃什么。你像老鼠、蛇、蜈蚣、蚂蚱什么的。还有吗？到了冬天啊，就更惨了，什么吃的也没有，只能挖野菜吃。你像草皮啊、树根，我都吃过。我已经做好吃苦的准备了。若心啊，你这又何必呢？你不用吓唬我，我知道你会保护我的，不会让我吃苦的。佐佐木先生，今天怎么有空亲自视察码头啊？最近八路的游击队很猖狂，为了保证大家安居乐业，皇军又助人严防死守。哦，好，我可不想惹什么事儿啊。我们这些人可都挺安居乐业的。那你们就是要去哪里？送个朋友去保定。什么朋友？哼，说出来恐怕你也不认识。反正啊，他是个大大的良民。是不是老魏呀？他昨天在街上打死了人，我要带他到宪兵队接受调查。老魏。哎呀，你开什么玩笑啊！老魏昨天早上一大早，他就出了西安县城，怎么上街打人？佐佐木先生，不会是眼花看错了人吧？你想包庇他吗？
我包庇他干什么呀？你要是实在不信的话，你可以问我们这帮兄弟，他们都是亲眼看到的。兄弟们，是不是啊？是。对我说话小心点。哎。好吧。太君，找我有事儿啊？没事，你们都滚蛋。好，兄弟们，走了。马有德，你说，老魏呢？周总太君，老魏的确是昨天一大早就出城了，不好意思啊。金子，咱终于回来了。这才走几天呢，队长？至于吗？你懂个屁！这几天过的我呀，简直就是度日如年。哦，哎呀，对，俗话说得好，一日不见如隔三秋。哈，嘿，你小子现在越来越贫了，回去看我怎么收拾你！你还处分我呢，队长？您就对我好点吧，要不然我把您在西安城招亲那点事儿全告诉指导员。哎，你敢！我觉得你现在进步挺大的，真的。老魏回来了。哎，回来了。怎么样？进展的顺利吗？基本上查清楚了，马有德确实背着骆明义，为鬼子运送武器。是吗？这还用你查呀？我早就猜出来了。那你打算怎么处置马有德？我们现在还没有证据，而马有德又把骆明义唬得死死的，所以骆明义啊根本就不相信我。那合着这趟白去了？也不是，这次收获呀还是很大的。我发现小鬼子利用满洲交通公司的名义给信义堂发假货单，而货单上写的呢全都是普通商品，马有德运送的全部都是军需物资。那这么明显，他们不怕露馅了吗？也不一定，只要卸货和运货的人都是满洲交通公司的人，而验货的人呢又是马有德，所以就很难被底下人发现。我看你这么有底气的样子，是不是有什么计划了？没错，你猜对了，我打算啊劫信义堂的船队。什么？你打算跟骆明义对着干？不，我劫的只是满洲交通公司的货。那你怎么知道人家运的是什么货？洛心可以提前通知我们。哟，你把洛星给收买了？去，别说的那么难听。什么叫收买呀？人家是主动愿意帮助我们，而且也是在帮他哥。没错，马有德在呀，骆明义迟早会吃亏。对。那我们现在要做什么？接下来我们要做的就是等待。哎，对了，我给你们俩带了点东西。这钢笔呢是送给丁水妹的，好好学习，多认几个字。谢谢啊。墨水有没有？去，别得寸进尺啊。指导员，这块布料是送给你的。你看你那衣服都很旧了，也该做点新的了。谢谢。哎，洛星还好吧？哦，他挺好的。哦，他有跟你说什么吗？他没说什么呀。他能说什么呀？我哪知道呀？没说什么就没说什么吧。他确实没说什么呀。你们俩什么什么的，到底在说什么？没什么。
去，赶紧练字去，这没你的事儿。四喜哥，你回来啦！哎，你怎么一猜就知道是我呀？我呀，能闻出你的味儿。味儿？我有什么味儿啊？臭味儿，鱼腥味儿。香菱，你这2天怎么样？那严三儿有没有给你按时送黑鱼啊？还说呢，这2天弄得我爹疑神疑鬼的，还以为严三儿也要打我主意呢。都怪我，是我想的不够周全。下回啊，我找水妹给你送，就没这事儿了。哎，香菱，你猜猜，我给你带什么了？我什么都不要，只要啊，你的人平平安安的回来，比什么都好。你先看看喜不喜欢。你又乱花钱。这不是我买的，是那洛心小姐送给我的。谁是洛心小姐？就是那个骆明一的妹妹。她怎么送你这个？她对你挺好的嘛。哎，香菱，你听我解释，她送我这个东西纯属爱屋及乌。爱屋及乌啊！香菱，那我告诉你，你可千万别跟别人说呀。洛心小姐喜欢咱们队长。所以呢，我作为队长身边的人，他肯定要好好巴结我呀。队长啊，好呀，原来队长他也是个喜新厌旧的人。哎，陈世美，香菱，你怎么可以这么说队长呢？你说你是不是还包庇他？我没包庇他。那你说你是不是和他的想法一样？我真没有，我真的跟他想法不一样。你，香菱，我帮你。香菱。哎，香菱，香菱，香菱，我招谁惹谁了？香菱，都弄好了。哎，好了。没问题，这边看看这边。指导员，哎，工作队又要下去了。是啊。我今天正好没事儿，我跟你们一起去吧。是吗？太好了！哎，我跟你说，来，老魏啊，我正好有事儿，那，你带队去。啊？你不去啊？我最近搞减息减租，确实遇到一些阻力。这很多家地主啊都在相互观望，所以我在想去游说一下宋老伯，让他带个头。这宋老先生还用游说吗？让宋浩哲回家打声招呼不就行了吗？你不知道，这宋浩哲见他爹啊，就跟老鼠见了猫一样，躲都来不及。哦，那你去吧。行，那我先准备去了。老魏，是不是拍马屁没拍上啊？丁水妹，你今天没事干啊？啊？你看看你，啃个黄瓜，游手好闲的，什么样子？不，你让我们等着吗？我是让你等待战机，不是让你休息。训练放哨，一天都不能停。行，知道了，马上去。同志们，抓紧点儿，太阳马上就要下山了，别磨磨蹭蹭的。好嘞。老魏，天热，吃根黄瓜，顺顺啊。老爷，华小姐来了。伯父，小诺给你请安了。哎呦，是小诺呀！哎呀，稀客稀客，快来快来！哎，哎呀，这好久不见你啊！坐坐坐，来陪我喝点茶。伯父，您近来身体可好？什么好不好啊？苟延残喘呐。
只要你们年轻人好，就都好啊。哎，浩哲自从加入你们队伍之后，这精神头可就变了样了啊！整天忙叨叨的，我还真要感谢你们呢。伯父，其实浩哲真的帮了我们很大的忙。哎，应当的，应当的。哎呦，你今天是有什么事吧？是，无事不登三宝殿。哦，我是有求于您。啊，那说吧，什么事啊？这近来啊，搞减租减息、累积净税的事儿，想必您也知道了。哦，听过那么一耳朵，不是很清楚。伯父，我们近来为了抗日合理复旦，在白洋淀地区啊实行了2套政策，但是近来啊遇到了阻力，很多地主富农都不支持，而且集合起来搞破坏，所以希望伯父您啊能带个头，帮我们出面。哦，哎呀，这日本人一来啊，我们老宋家的店铺、工厂都倒闭了，就剩了那么几亩薄田。嗨，算了，反正这家业以后都是你们年轻人的，你们都不嫌弃啊，我也没意见，啊，就算是破家遇难了啊。谢谢伯父的支持。不敢当啊。哎，小诺啊，抽空啊，你把你的生辰八字啊给带过来，我找人帮助给看看啊。要我生辰八字干什么？你看你们俩都老大不小的了，啊，如果合适的时候呢，就把事情给办了。哦，你父母都不在了，我也算是你的一个长辈，我就替你做主了。伯父，看来您是有些误会了。什么？误会？这你们俩不是两情相悦吗？伯父，这是从何说起呀？哎呦，这你们孤男寡女的整天在一起，这不是两情相悦是什么呀？伯父，我们俩在一起的时候都是一群人，从来没有单独在一起。你别说了，你给个痛快话，你到底愿意不愿意嫁到宋家来？伯父，其实我和浩哲哥只有兄妹之情，根本谈不上谈婚论嫁。啊？难道浩哲是一厢情愿？这费劲费力的，这图了是个什么呀？小诺呀，我告诉你，我们老宋家帮你们，纯粹是看你的面子。伯父，你别说了，你走吧。伯父，那我先告辞了。不送。怎么，队长，愁眉不展的？有吗？您这都挂相了，还有什么事能瞒得过我呢？是因为指导员的事儿吧？去，瞎扯什么呀？队长，我觉得吧，这个事儿您得主动争取。您想想，就咱指导员那个人，无论人品、相貌、才学，那都是1等1的呀。好多人都盯着呢。远的咱就不说了，就咱那宋教官，人俩可是青梅竹马的发小。俗话说得好，那个什么呀？反正您得加油了。
我说你小子，打鬼子都没见你这么上过心，我看你是吃饱了撑的，去干活去。好。哎，您的事儿啊，我以后就不操心了。您啊，就打一辈子老光棍吧啊！我。找我有事儿？刚才我去过你们家找过伯父，希望他支持减租减息，统一净税。家父怎么说？不欢而散。怎么会呢？家父的为人一直是很开明的。因为他提到我们俩的事儿，我想伯父可能是有些误会了。原来如此。可能是我之前太不注意分寸了，所以让人误会了。我想，为了今后的工作，咱们应该当面把事情说清楚。小诺，其实我爹娘一直很喜欢你。浩哲哥，我一直把你当做我的兄长。怒发冲冠，凭栏处，潇潇雨歇，太王爷，仰天长啸，壮怀激烈。潇潇雨歇。